圣道新素王近日收到一位教师 Emma 的求助，指早排在交友 App 识了一个自称来香港继承爸爸生意的男人，没想过竟然是代入情缘骗局的开端。大概是2月16号啦，可能啱啱放紧新年假，无聊啦，咁跟住就可能就开交友 Apps 啦，咁跟住就见到几合眼缘，咁就拣咗佢啦，跟住开始倾偈啦，每日都嘘寒问暖啊，搵啲好 friend 嘅嘢啦。要准备做猪猪咯，听日又要早起，心痛你。系呀，咁快啲养我咯。好啊，你肯我都想啊，记得应承我个嘢喎。乜嘢啊？请我食饭，我仲想贪心啲，我想揽揽。每日都会话而家我要去规划啦，好似股票啊、投资咁样，成日都话不如你都试下玩啦。咁就无聊之下，咁就玩咗大概有2000多蚊，即系入咗落户口度嘅。佢又撩我，就话我帮你咧做咗个10000蚊嘅规划，你摆10000蚊落去玩啦咁样。跟住佢就话自己问人哋借嗰200万，咁啊就摆落去我哋个户口度，即系我哋个户口叫联咗名咁样啦。之后就到揿钱出嚟咧，就首先就话我个银行户口唔啱，咁就要我哋咧筹50000就去解冻个户口。佢跟住就系咁啊勒索我啦 ，A 我啦。喂，谂下办法啦，唔系你入错，我而家都冇单咁嘅嘢啦，系嘛？我啲钱喺晒个户口啊，攞唔出钱嚟，我真系跳楼都唔掂啊！嗰两个我就觉得，好似都系我错喎，贪心啦，又觉得试下咯咁样，咁可能我真系我咪收翻10000几，咁啱我户口就23万，我就放咗23万落去，之后佢就话其他尾数佢搞掂，仲争10万，跟住我就问银行借10万蚊放咗落去咯，之后你即系成功咁凑够50000啊嘛。最终 Emma 前前后后入咗35万，就算成功入够钱，骗徒当然会俾你拎翻出嚟啦。又再次用不同的藉口要求加钱，令他终于醒觉，原来已经堕入骗局。最终在我们星岛新素王的陪同之下去警署报案。不过事情仲有后续，压完钱之后，本来已经 block 了 Emma 的骗徒，近日竟然扑翻头，还想延续个骗局。Emma 梗系闹爆他啦！点解咁多人死唔见你哋啲骗子死啊？咁你爱我先会俾我呃嘅啫，你唔贪心都唔俾我呃啦，系嘛？夜难人静嗰时候，觉得点解自己其实都觉得系都假假地嘅啦，点解都会即系咁都会相信咧？成日都会 emo， 即系又要扮正常咁样咯，又因为唔想俾屋企人知啊，又唔想俾同事知啊咁样，即系完全唔想面对啊，觉得自己好冲动，点解系啦会咁咯？为什么受害人初时这么坚持不给钱，最终都是被骗徒得手呢？圣道新素王就咨询了心理学家的专业意见。骗徒既然他即要选择得去行骗，其实他们都花了一些功夫的，虽然受害者的 feedback 都未必说完全是很受他那套，但你看到他那些攻势是每一天都是很多嘘寒问暖、很多关心、很暧昧、这一些都令到受害者会减低了一些警戒性的，他会慢慢逐步去制造一些时间很紧迫、令到受骗者觉得很紧张、我们人被情绪主导了，是可能会令到对方呢没办法理性思考的。提防的方法呢，很多时候都是要保持自己的警戒心啦，真的要核实对方的身份，涉及金钱上面的交易呢，我想这个位置就更加要提醒自己要小心一点了。警方回复星岛新素王查询，去年涉及网上情缘的骗案有1236宗，损失的金额是6亿3000多万，市民在察觉受骗的时候一定要尽快报警，如果遇到疑似骗子，可以参考守望者的网上情缘骗案防骗建议，以免被骗徒有机可乘。你申诉我跟进，找9199-9933，星岛申诉王随时候命。